Hello， 大家好，乔老师，乔老师玩具开箱时间啦。那今天我们要开箱什么呢？其实乔老师最喜欢就是一些科幻类的机器人，科幻装甲的东西加上动物结合的话，会产生什么东西？这东西应该非常的帅吧？我们今天要开箱的就是这个。还有啊，超多哎。哦，没错，我们今天要开箱的就是有没有洛伊德系列，非常的丰富。那今天其实我们从画面中可以看到，这洛伊德一共有2个品牌推出这样的玩具跟组装模型 ，Takatomi 跟 Katobukiya 这2个品牌，其实在日本，应该不止在日本，应该在国际上也算是非常知名的模型品牌。那首先在 Takatomi 的部分，它其实推出的东西非常多啊，就是产品属性应该都是比较多是低年龄层的，比如小孩子的玩具，然后一直到中高年级，也就是偏小孩类型的玩具比较多。好，那 Katobukiya 它其实受屋在模型制作上面也算是非常厉害的一个品牌。那除了洛伊德算是它一个主力商品以外，它还有比如说像对 From Amaguro 机甲少女这个系列，那也算是最近非常火红。它还有好多，还有什么6角系列啦。那今天我们要开箱就是由这2个品牌推出的，在洛伊德这个系列有哪些好玩的东西。好，洛伊德这个品牌其实最早源自于1983年，可是它一开始出来的时候是没有任何动画的，它是先设计出来这样的动物形态的机械兽，然后再做玩具的贩售。那它一直到后面才有很多的这种动画作品出现。近期最新的是洛伊德 Wild， 洛伊德是 Wild。那其实它这个也有在现在的卡通上播啦。像是最近有稍微看了一下，我发现它是比较小孩取向的这个东西。那我们就直接开箱吧。全部吗？我就针对从不同的集具，我们从最低年龄层适合的小盒组，然后依序组装一些，就是其中几盒跟大家分享。好，没错，我们第一组就是这4盒最小的盒组。好，这4组分别是双刃丘形虫、爆裂迅猛龙、爆音冠龙、爆音双冠龙。然后这一只比较特别，我蛮喜欢，就是深海巨足虫。好，那这4个盒组它其实算是最基本的套组，因为它比较小盒，然后它有一个可动的机构在，那它就是用发条的方式。那我们直接就开箱，我最喜欢这一只。好，它这个设计方式其实非常简单啦，它这个好像都已经在框架上卸下来，我们直接看它的内容物吧。为什么设计这么简单？哇，它的说明书也设计的非常简单，就是全彩的。它零件就这么少，就这样。分3包，超简单的好不好？好，这些零件结构非常简单，它有一个这摸起来蛮 Q 软的，这个好像是它的关节的一些卡榫，它附一张小贴纸，然后它有一个这个透明人肩，也算是蛮新奇的啦哦。这东西都是我陪女儿在逛那种百货公司的时候才会看到的。就这样完成，现在蛮简单的，而且它还可以折起来。奇怪，这只洛伊德我们算最低阶的级数的深海巨足虫。那我可以看一下，它其实整体就是像这样，好像那个就是龙虾的尾巴哦。那其实它这边还有一些眼睛，其实我觉得这个还设计还不错哎。它整体啊也都是已经分件好，就是零件都已经裁好，而且也没什么汤口的感觉。那虽然它材质是 ABS， 就是比较润一点，可是我觉得还是上面可以做一些上色或墨线这种动作，也蛮推荐给这种小朋友去操作的，因为它这是单纯 focus 在组装这件事上面。你可以看到它外观的设计。好，这个系列可以实际行走，那我们现在就上它的发条，它就是把尾巴拆下来变成一个好像钥匙的感觉，在这边去做旋转，有没有？好，下一个系列它的集具就比较多了。巨嘴2、机动奔狼、迅猛刺龙，这算是主角。荒野长牙狮，这个算是限定版本吗？机动奔狼，然后是阿帕因式样、苍茫翼龙，这是翼龙的部分。突击山鸡龙、重装天蚕、死亡暴龙、重装雷龙，哇！其实这个集具我们就称它是用电池驱动的这个集具好了，因为其实真的我们现在拿到的太多了。就是刚刚前面是一个发条式的，那现在是电池式的。那电池式还有一只更屌的，就是接下来乔老师要组装的盒组是比较特别的，它是黑盒子的。
洛伊德，他算是最经典的角色啦，就是重装长牙师。现在这一组我们直接开箱跟组装给大家看，这里面到底有多少精彩的零件吧。它其实整体包装是用黑盒的，就是非常精致，而且它这种纸是用比较厚的，然后它上方这边还有做一些局部烫印，然后它有这种比例的哦，1:72，所以它是有一个在一个比例规范里面，所以你可以拿1:72的这些小人，它就可以做合比例的去玩。因为我还真的第一次做这一种这要剪吗？说不定不用哦。这是一个组装模型，这个还蛮丰富的，你可以看它没有太复杂的地方。哇，还有这个这么长的框架。哦，它可以这里比较重要就是它算是它的核心机构在这边，不得了了。它这个最重要就是这个核心，它里面就是有马达带动它一些它的四肢有奔跑的动作啦，或是它有一些背上的一些机关啦，甚至于头，它好像也可以左右摆哦。然后再来这边还有一个声音的效果，我不知道它有没有光，到时候我们接起来就知道了。哇，所以它这个开发也是非常厉害，它这一个部件就是一个完整的部件，所以我们就等于是在上面附加一些装甲的部分。避震器这边它已经做局部上色了，所以其实我们也可以做一些墨线的处理，去增加它一些旧化的感觉。它这个算在 Takata Tomy 里面就是比较高年龄层的受众，所以它这个已经算非常的精密对他来说。可是如果是一般的这种组装模型的玩家来说，这些零件看起来就稍显大了。可是我觉得在它这样的设计机构上面已经非常厉害。这个我记得我收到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我查一下它的一些可动机构，蛮屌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组装吧。刚刚看完重装长牙师，它动起来是非常的帅。其实洛伊德这个系列，它一直以来就是号称有可动这个机构，可是在这个版本上的表现就更加突出。其实我们整个组装完发现，整体时间花大概4到5个小时，不会太多。如果你依它是一个可动的玩具来说，它做的是非常的精致啦。可以看到它整个机构它就是一个中间的地方，它算是一个完成品，就是齿轮机构，然后它的声光效果，因为它也有发光，然后又有声音这个部分，它基本上的运作都是不会有问题的。它的材质比较偏 ABS 这种材质，就是它的剪起来的感觉是比较 Q、比较硬的。它整体的翻模的品质在平整度上，就是没有到那么精致。邱老师觉得这样觉得，最迷人的地方就是它可动的地方啦，它骨架整个可动啦，然后它又可以模拟出这种动物在动的运作的这种骨骼的感觉。比较特别的就是它还会有咆哮这个动作，我光看到它在骨架完成的阶段，我真的整个都受不了。整体是靠这个机械的可动嘛，不像一般组装模型可以自由的去摆一些它伸展的动作啦，或者是缺乏像真正的真实的这种狮子或者是这种豹它的前脚、胸膛这边可以稍微张开，它没办法做这种张开的动作。它除了四肢是靠齿轮组件在运作以外，它身上也有一些轻微的可动度啦。那比如说在后面的屁股这边，它的这一个蓝色的部分，算它的鬃毛，它就有一些基本的可动，应该算腰部这边，它也有一些这种可以开仓的可动。在背部打开这边，里面其实也藏了一个这个火箭炮机构，它还可以360度旋转。上面这边也有一个可动机构，然后再来就是它脸部啦，
它的中毛这边它有一些可动机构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的驾驶舱，驾驶舱这边有一个可动机构，它嘴巴算是半手动，因为它就是可以打开的。对，乔老师第一次把玩这种可动洛伊德系列，这也蛮惊艳的啦。就是它除了可以在驾驶舱这样去运作，它还可以真实的做到它在陆地上行走的感觉。然后加上你仔细看它的胸膛这边有那种肺部在喘息的感觉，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赞。以上是乔老师针对他刚推出的洛伊德组装模型的系列开箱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点个订赞，那记得按上小铃铛，随时接到通知，还要追踪我们的 IG 和 FB。那乔老师的模型开箱，下次见喽！哇！还有另外系列是由卡托普基亚兽屋推出的 HMM 系列组装模型，想要看乔老师组装哪一款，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乔老师下一次就会组装给你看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其实这个组装模型就复杂很多，那精密度也高很多。你看这放多久？这真的买来放久都发霉了，袋子都发霉了。你看它的框架不夸张哎，就这么多哎，它的细节其实是 OK 的，是兽屋推出的。哇，这个盒子，好了，欢迎大家投票剑齿虎，好不好？乔老师最想组剑齿虎。